我们今天吃个羊排，哥，我去盘锅倒水，那不挺好、哦。哥，咋这样这个，弟弟，今天我们就做清炖羊排吃吧。羊排可以煮了，羊排冷水下锅。 啊，放一把煮肉大粒盐，滴滴盖上锅的盖，煮它一个半小时就熟了。好期待呀，哥！就我们的羊排熟了，嗯、快开始捞吧。嗯。最后一个了，叫小姨子吃饭。嗯。快出来吃饭。 来吧，小姨子，来摆上。嗯。嗯，感觉到了。我们的羊排蘸上这个蘸料，嗯，这味道可真美着了。 嗯，不，啥、啊、多都,都不知道。绿绿、嗯、的草原，肥肥的羊肉，沾上这个蘸料，感觉没极了。